熏、修啊，种种的禅定包含在里面啊。那么灌练熏修四禅呢，那前面也曾说过了啊，这个九祥观、八背舌、八肾处、十一切处，这个都叫做灌禅啊。九次地丁啊，就叫做炼禅。狮子奋训三脉叫做熏禅，超越三脉叫做修禅，观练熏修啊，这些禅定初次间的禅定通通都已经成就了啊，所以用个等字啊来包含。而自欲乐啊，在这些初次间的无漏圣道里面呢，得到啊享受初世间法的安乐，变得无量安隐快乐。假如得到这些圣法的果地啊，那就得到无量无边很安定很稳固的这个快乐。因为世间的快乐都是不能久住啊，那么只有初世间圣法的快乐才是永久性的。安隐就是安稳了，很稳固的快乐，因为从此之后就进涅槃了。那么这个真空的涅槃，就是偏真的涅槃呢，要永离灾犯，永久离去世间的灾难啊苦犯，所以叫做安隐快乐。那么这就是和前文的所谓劝修专，最后劝修专，那么就是前面的比方里面说如的所可挽号，稀有难得，稀有而难得的，就是这个三车现在都一一替你啊提出来，让你们都得到这个殊胜的法乐了啊。那么这就是劝修者，劝修之后啊，下面就是第三段毛之下第三段和十子所愿比啊，前面的十和诸子等的心愿呢、那个比方现在用法义来叠合啊，就和前文的狮子所愿啊。舍利弗，若有众生内有自心，从佛世尊闻法信受，殷勤精进欲速出三界，自求涅槃，是名声闻身。如彼诸子为求洋车出于火贼，这先和第一洋车啊，前面比方的洋车就是法上所说的声闻圣，声闻圣的修法，因此要和这个法医啊。佛对舍利弗说，舍利弗呀，世间上如果有一类众生，他是属于声闻的根性啊，内有智性，内指他的内心有智慧啊，有什么智慧呢？能修深空无分别慧的这种的般若智慧，能证偏真涅槃的这种智慧，就是内有这个智啊。性习性久远之前亲近诸佛，修学初世间的圣法啊，曾学习过声闻法啊，熏习成性啊，所以叫做习性。过去熏习声闻法的那种习性啊，他过去有这种的种子存在啊，熏习在这个八十天中。那么现在在释迦牟尼佛法会上，从佛世尊闻法信受，现在从释迦牟尼佛的法中啊，听到佛所说的四谛法，生起信心而接受之，闻法而生起信受之心，那就是闻慧啊。那么就和前面所说的施起愿故，诸子的心愿达成他的目标了啊。所以啊，他们听法之后生起信心而接受在心怀之中，那么由此啊，殷勤精进，殷勤啊就是思维，努力去演习，努力去思维观察
啊，就是银钱就是石灰。那么就是和前文的比方里面，心高勇于，心高勇于，他们很勇猛啊。这个银钱就是表达他们很勇猛的打算呢，要出这个山间啊，要得这个洋车。那么银钱就是修慧，思慧，精进就是修慧，向前迈进啊，进而不杂，进而无退，努力向前进修，这个四谛法，知苦断集，目面修道啊，所以殷勤精进。那么他这样子做什么呢？欲速出三界，希望赶快超出三界。声闻人呢、啊，厌离三界，看到这个世间呢、啊，他最啊这个最讨厌了，希望赶快出离。所以说，欲速出三界，就是和前面的比方啊，进贡持轴，进贡持轴。那么自求涅槃，只求自己证道偏证涅槃，不求别人，只度自己啊。是名声闻圣啊，好像这个如比诸子为求洋车出于火贼啊，好像前面的比方里面那些三圣根性人当中的声闻圣的根性，他只求洋车，希望得到洋车好晚呢、啊，所以赶快要从这个闸门呐、啊、出参见，求得到这个洋车啊。那么为什么拿洋来比方呢？拿洋来比方呢？洋啊，只顾自己往前跑，他不顾后勤的。我们没有目过洋，不懂啊。不过按照这个动物学里面说啊，他这个洋很自私啊。假如这个羊群里面有一个羊发生，他看到有什么灾难来了，他自己先跑，他自己就跑掉了，他不管其他的。那么其他的羊群里面好多同伴啊，他不理他，他发现有问题了，自己先跑，那么声闻人呢、啊，单求自己解脱而不为大众的这种心理啊，所以在《维摩经》啊、《四义经》里面编织声闻人说是治了汉，焦牙败种啊。原因就在这里，因为他希望自己赶快出三界，哎，我自己了生死，我治疗就算了啊。那么别人管不了那么多啊，我自己先求治疗。那么这种的心情啊，这种的想法观念，跟羊的习性，他只求顾自己而不顾其他的同群呐，啊。那么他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啊，因此啊，拿羊来比这个声闻圣，所以声闻人呢、啊，求用羊车来求解脱，这就是和这个羊车啊，羊车就是声闻圣。下面是和鹿车，鹿车是圆觉圣啊。我们留到下次再讲。今天就讲到这里为止啊，下课。
本法语节目感谢中华印经协会提供，并请十方大德继续踊跃护持中华印经协会，宣扬佛陀智慧，推广佛教文化，培养人文胸怀，认识生命本质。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佛教智慧故事，点灯供佛，得证圣果。传说每年的7月15，释迦牟尼佛都会经过这条街道。那个时候，附近的居民都会点起灯火供养佛陀。停轿。此处为何点灯？启禀大师，今天是7月15，释迦牟尼佛会经过此地，所以百姓们才会点起灯火供养佛陀。释迦牟尼算什么？我才是真正的佛陀，你去让这里所有的人熄灭灯火，不然的话我就禀告大王惩罚他们。什么？竟然有一家不肯熄灯？弟子费尽口舌，软硬兼施，可那人始终不肯屈服。那就别怪我无情，随我进宫，请大王定夺。大王好剑法。法师连夜前来，可有要事？刚才在市镇上竟有人为释迦牟尼点灯，显然是对大王不满，意图谋反。那人只是点灯，没有那么严重吧？大王难道您忘了，那释迦牟尼乃是先王推崇的人？大王您大义灭亲，手刃先王之后，释迦牟尼一直在背后诽谤您，那人敢冒天下之大不悔给释迦牟尼点灯，显然是……不用说了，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大胆，竟敢供养我的敌人。这么晚了，官爷有何贵干？大王有命，令你马上熄灭灯火。我们国家的法令没有哪一条是不准百姓在夜里点灯啊。民女参见大王。起来说话。谢大王。我问你，你今夜为何执意点灯？启禀大王，夜里有了灯光，眼前的道路就可以看得清楚，不会踩到污泥，不怕狼狗吠叫，还能让心中升起智慧。你可知道今晚释迦牟尼要经过这里？民女知道，正因为佛陀要来，民女更要点灯供养。释迦牟尼只会妖言惑众，我才是真正的佛陀。民女听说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佛性，只要放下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都有成佛的希望。这些都是释迦牟尼说的？是的，大王，佛陀还教导我们要孝敬父母，尊重师长，这样才能家庭和谐，国泰民安。大王，他这是讽刺您杀害先王，诅咒国家不得安宁。大胆女子，竟敢以下犯上。本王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你是否还坚持为那释迦牟尼点灯？佛陀身体力行，字字珠玑，他是百姓的楷模，国家的希望啊。住口。
佛陀，我自问前世并没有广积什么大功德，为什么死后会投身在刀立天宫成了天女？这全是你前世点灯的果报。从此以后，少女多次从天宫下来，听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，而争得出果须陀环。点灯的功德可以得到八种快乐的果报，分别是：一、眼睛明亮美好；二、观念正确；三、具足天眼，可看见遥远或细微的事物；四、不会破戒；五、智慧圆满，正得涅槃；六、行善业没有困难或阻碍；七、常能见佛，做一切众生的眼目；八、当转轮圣王、刀立天王或大梵天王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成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